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初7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怡芝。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国内有民众去中国的南京参加摄影展，却获当地公安拘留，伊甲3趟刚刚来检查，讲伊涉嫌传播色情的图像。另外，前几日嘛有台湾旅行团的成员伫中国被拘留，到在落尾是有平安倒转来。虽然这拢是罕得看的案例，不过行政院长窦英泰同款是提醒民众。中国法律无明确、无完整，去中国旅游绝对要注意安全。手抱花翕相留念，原本正期待到中国南京参展，安怎拢想袂到真做噩梦一场。点影师林先生讲，迄一天开始排打，才无到半点钟，都互当地公安找到，万掠影集被没收，就连人拢被带走调查。真的始料未及，因为就想过都已经通过主办方的确定，然后他也让不过去了，我就到公安局之后就被上手铐，然后我的电话就交给他们，他们要求我把密码给他们，然后进去之后就让我脱光检查。其实林先生过去也捌去中国参展，作品大部分的风格是同志摄影。前几摆排打拢无代志，这摆出发进前要通过主办单位的审核。不过对华公安认定，伊涉嫌传播猥亵图像，遭到行政拘留。不过毋那负个人家己一人去中国被拘留，即马个第一摆看到旅行团团员被带走留置。赴路要注意自己的人身安全，要审慎做好评估，也一定要到门路港澳这个动态这个平台好去申请哈。到底他的法律？中国的法律是不明确的，它法律的程序是不完整的。刘伟回正是真正有过来旅行团去对华旅游，这团客行程途中被带走留置。在旅行团等下台湾了后，人才被放出来。不过详细原因还可以了解。观光署刚来回应，旅行社有依照规定通报，当事人已经等下台湾，因为勘察个人文书，其他不方便说明。你被留置，可能是之前你就像你去其他国家一样，你可能之前你在那个国家，你可能有什么状况吧？记录你才会有这种情况啊。莫名其妙被留置的，那个都不可能啊。虽然其他旅游业者强调这种情形真罕见，不过行政院有关提醒，个人去中国旅游要注意自身的安全，也好去中国禁团令是不是应该读，搁增加未知数。记者综合报道。中国伤空伤芳威胁台海，若准中国逼我咱12海里，咱国军敢会使反击呢？针对肖战第一击的定义，咱国防部长顾立雄表示，咱无第一击，干那自卫权。这款讲法是和前部长邱国正讲的无同款，引起关注。顾立雄解释讲，国防部会看中国威胁的程度甲比例，做出自卫行动，一切拢有完整的规范。美国宣布对台军售，强军继续交代。国防部悄悄发布，查到强机6只、强弹6只，甲海警船4只伫台海活动，两化爆发冲突的风险欠悬。国防部长顾立雄表示，国军无第一击，只有自卫权。甲前部长邱国正论点无同，若强军接近12海里，国军是不是应自卫开枪，引起关注。我们是威胁的程度来比例性的来行使我们自卫的权利。那相关的这些处置的规定呢，都在我们土化状况处置规定里面都有做过一个完整的律定。对美国军火商访问台湾，建议台湾就俄乌战争的经验发展无人机系统。顾立雄表示，正积极甲民间的调会，有牵涉到一些相关的 AI 系统比如说要靠介质来做敌我辨识，然后完整的击杀链限制等等。我想我们这个部分都会来尽量来寻求国内外这个先进的这些成熟的技术来加以引进。台湾面对中共中间地带侵扰，美国战略甲国际问题研究中心 CSIS 对台提出建议，透过空中卫星侦测可疑船只，配合无人机进行主动辨识。Figure out how best to respond to this threat to really the international law. Is really important, and I think it sets an important example of Taiwan's role as a champion of international law as opposed to the PRC. 海警船
那个公务船，然后甚至于是海上民兵，从东海一路到南海，甚至于在印度洋、在南太平洋都可以进行所谓的灰区行动。美英加俄纽5国组成的情报联盟5间联盟，接合强军来积极招募西方退伍的飞官，训练中国飞行员，强化空中作战能力。郭立雄表示，双方在台海空中拢会拄到国军会甲友好国家继续精进战机战法的演练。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这款刑事法修正案三读通过，送去行政院。行政院昨已经提出复议，请总统赖清德来评估。若国民党团的总调鲍坤基是提出质疑，讲若准复议失败，行政院长杜英泰敢会落台负责？杜英泰表示，依照宪法是无实质这款选择的。伊电导阁建议鲍坤基会使提出唔信任案，要求行政院总辞。国会这款法案，行政院初六提出复议，已经送到总统府。赖清德许可了后，就会移送立法院复议。不过，国民党团总调鲍坤基是质疑，若是复议失败，行政院长杜英泰敢要负政治责任落台咧？杜英泰确切完有回应。依照新修订的宪法增修条文第3条第2项第2款的规定，行政院长没有辞职的选项。不过，我倒是要提醒傅昆萁委员，您有第3款的选项，你要不要放弃？杜英泰电导问鲍坤基敢要放弃倒告权，双方搁在议论。民进党团挺杜英泰，不过因为复议案表决的实处输予那边，要搁招6个南委换过来。民众党团是批评行政院的复议7大理由是伫做谣言放风声，南委赖书宝也批评杜英泰是伫立法院宣战。不过你把行政院自己当太上皇一样。这个立法院通过的案子怎么会行政院在旁边指指点点呢？向立法院宣战。现在起义来归，最好的途径就是复议案。我们需要六勇士，我们欢迎他提不信案，解散国会，他全面改选。由我们的行政院院长卓荣泰在行政院院会当中带头造谣。郭昌批评行政院复议理由是假消息，不过杜英泰嘛呛讲，谁的公信度较强，由社会来公断。因为复议案调影看法无同，无排除爱请杜英泰到立法院说明。推测上紧的表决时间点会伫18立法院会中来进行。记者综合报道。这个月初，新竹有民众去云林的北港的饼店开买2000块买8块大饼，过两天煞发现大饼生菇。详细甲看，有6块是已经过期14天啊！卫生局针对民众提供的影片，认为这间饼店无老实，会做出处分。在新竹柯先生，这个月2号前往北港妈祖庙拜拜，顺手买一个半手礼北港大饼，要等去新竹互亲朋好友食。但开将近2000块买8块大饼，没想到过工发现有的大饼已经生菇。一开始开第一块是没问题嘛，打开来看到这个状况，一看其实就。很明显是发霉啊，对，然后又看它的制造有效日期都标示的不是很像这一块，像我们6月2号买的吧，它这印的都有这样重复。柯先生表示，详细看8块大饼中，其中有6块大饼有效期限竟然是5月21号。已经过期14天，还是中和印象日期，这一点价有改标遗漏。对此，云林县卫生局接到民众的投诉这样记查，虽然无发现改标状况，但依照民众提供影像，将进行调查。这个涉及不实的一个疑虑啊，所以呢，我们就依照我们的一个行政的一个程序啊，按照行政法规定的第39条函请业者以书面或是亲自到我们卫生局来做一个意见陈述那后续如果发现它确实有违反的一个食品安全规定的一个相关问题的话，我们依照这个食安法第44条处罚6万到6万以上到2亿元。针对被投诉饼店家表示未过加讲，但对当事者表示抱歉，嘛将买饼的费用全部退予消费者，所以交由卫生局查核。至于卫生局就讲，若经调查违反食安法，将会依规定进行裁处。记者张君豪、王宇雄，新竹云林综合报道。台南市卫生局最近抽验市面50项饮料甲冰，有7项这灯管菌是验超标，其中嘛包括连锁的凉水蛋。
卫生局是已经通知业者爱限期改善，若无改正，上当是会使罚300万。炎天赤日头，人一杯手续茶清凉搁退火。不过台南市卫生局最近抽验50件市面上的凉水还有冰，这日公布无合格店家名单，名单内面有真侪间真出名的手续茶，其中有一间的凉水互检出灯管困壳超过标准530倍。会想改变习惯，说自己泡，还是说还是一样买？平常在家里面也是有自己泡冷泡茶，只是出来外出方便就会买那个冷饮这样。是制作过程、清洗的流程应该要再谨慎一点，再专业化一点。茶跟那个开水各一部分各占一些比例。对，那一天我给他的就是只有全部的原汁的绿茶，我不知道是不是那个浓度太高了。我不了解。对。实际来到超标的其中一间店家，业者强调，大家拢有做消毒，也唔知为什么会超标。不过台南市卫生局也依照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通知灯管管可超标的这间业者，就要限期改善。卫生局已经依法令业者限期改善，届期未改善将依法处新台币3万元以上300万元以下罚款。台南市卫生局进一步表示，微生物若准超过卫生标准，表示业者伫咧制作过程当中出现卫生状况歹、温度保存无妥当、食材器具包装等遭受污染，所有食品业者就要落实自主管理，确保食品安全。也若民众买凉水冰的时阵，也要注意店家环境、设备和工作人员的卫生状况。买2点钟了后，就要甲食好了，避免胃肠无爽快。记者综合报道。苗栗岛南的来亚因为有高山走来偷食，伊个收成是剩无到1成，农民的心血是拢乌有去啊。县府的农业处表示，会协助农民加入台湾高风地计划，嘛有发文予农业部，希望会当有补偿机制。真恶质啊！你几箍卡？用来保护来亚的纸袋啊，落甲龟涂骹，部分留伫树仔顶的，详细甲看嘛有破去，互高山啊食过。农民看到是袂哭无目屎。伫苗栗县岛南镇有一搭高接来的果子园，去互高山啊偷走入去食来亚。农民讲，原底一丛来亚树会当收成140至160粒，即马平均敢若剩7-8粒。泡啦，拉网子啦，对，还有就是放一些那个香蕉，很多香蕉给他吃，吃饱他就走这样。问题他肚子饿又再回来啊，就是这样子啊，我们没办法了啦，真的无奈。农民嘛要放炮来赶狗，用尽各种的办法，效果拢无好。农民表示，今年高山的危害比去年佫较严重，原底离收成就敢若剩2个月半，不过即马煞全部拢乌有去。苗栗县农业处表示，已经派人去了解，会协助农民加入台湾高风地网的计划，伫产园的周围安装电围网来防治。除了这个电围网的围篱之外，那当然还有就是这个气候炮，希望针对这个被迷火或者山猪所弄危害的部分，是不是能够有一个补偿的一个机制出来我想能够减轻我们农民的一个损失。县府强调，农民会当伫咧15进前摕地籍誊本甲身份证的影本去申请赶高炮，不过这嘛不是上太新的防治工具。说落来，因会发文予农业部，希望会当针对高山啊造成的农业损失来提供补偿的机制，减轻农民的负担。记者综合报道。台东拢来回绿岛甲南屿的船票主运系统，车子互海客入侵，定位的名单拢无去。明仔载就是51个连假，目前系统煞是还未修理好势。业者目前是改用人工卖票，若准是透过旅行社订票的团体游客有定位的记录，是无啥影响。不过，若是一般民众，就要想办法提出定位的证明，才会使卖票。51个连续假期前一天，已经有游客买坐客轮去绿岛甲南屿度假，暗过车子。国家离岛客轮业者联合的巡游网定位系统互海客入侵，所有定位的名单全部消失，造成游客无方便，恐见影响51个到离岛的定位。当我们实际到，就是他们就通知说，因为网站被害的关系，所以我们的票是都没了。然后我们刚刚来的时候，就是有重新在现场再付一次钱。我们之后听到就是说这个网站是系统有问题，然后就提供截图给流传网站子，就可以拿到票了。
香港局东部项目中心要求客轮业者伫网站顶悬公告隐性措施，保障游客权益。若提出电费证明或者是制度拢无问题。旅行社强调，有为团体游客留电费证明影响无大，不过对散客可能造成影响。船公司这个部分我也有求证过，他们是说他们已经在做紧急的处理了。旅行社就直接电话去跟船公司来预约，所以这个部分里面对团体而言来讲，影响到有限。五一节连续假期目前得到人数的订房率差不多60成，不过船票电费伫系统备订当进行是客满，要提醒游客坐船进前上好向待定船费的旅行社民宿，或者是业者来确认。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国道1号昨暝发生一桩车祸，有一台电动车伫云林县虎尾路段向冲出护栏，跌落去6公尺以下的车路。车顶拢总3个人，一个人无性命现伤，一个人轻伤。被国道落落去的电动车当作2站，国道火烧起来，消防队到现场拍花火势，佮继续压水降温。车内有3人，其中1个人当场摔出车外，无性命现伤；另外1个人是轻伤。驾驶我们已经收到96台大，那轻伤的伤者我们送到虎尾的弱侧。驾驶真幸运无受伤，伊初六暗时驶电动车经过国道1号路南云林虎尾路段的时阵，规台车冲出护栏，落落6公尺下平的车路，车当场当作2站，电池国道火烧起来。在上面打滑，打滑，还是开很快吗？你是记者啊？那是不用。代志发生的原因，要等后续个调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讲到 AI 科技，最近上测的都是回答。回答执行长黄金坤表示，台湾的英语、台湾都有 A 甲 I 这2个字母，所以台湾会去帮助世界建立 AI 的基础建设。另外，外界拢咧问过，这回答的 AI 超级电脑中心要设伫台湾倒位咧？黄金坤表示，会去伫咧确定供电有够的地点。初六暗时，回答执行长黄仁勋带牵手做伙出席庆功宴，嘛请所属的员工。黄仁勋受访的时阵表示 ，AI 的时代到啊，台湾当然爱为世界打造 AI 基础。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s coming, and Taiwan, TAI, right? TAI1. So Taiwan is of course going to help the world build AI infrastructure. And so it starts here. I'm very proud of all of you. 建立 AI 基础建设就为台湾开始，也互市场真关心。黄仁勋捌讲，回答总部的地点也会决定，研发中心可能会挖进台北附近。那呢 AI 超级电脑中心会选伫倒一个县市，阁袂烦恼未来电力供应是一个挑战哩。We need more power in Taiwan, and so we will put our AI supercomputers where there's abundant energy. And so, of course, the power limitation is a challenge. But we will put the supercomputers in the right place. 那黄仁勋坦白讲，供电有限是一个挑战。就连美国商会原来有7成的成员对于台湾绿电供应表达的烦恼甲关心，呼吁政府爱保持稳定的电价，向起电价会影响企业的营运，嘛会阻碍企业成长。经济部长郭志辉早起嘛对这件代志做出回应。我想这个外界的担心哈，我想这个是没有必要的。我们目前的准备都是够的。经济部长郭志辉是讲，目前热能充足，也对外表示核电目前无考虑放伫备载电力中。行政长杜英泰伫初7早起表示，经济部甲行政院伫初6甲立委食饭沟通了后，对飞核加园大家立场拢同款。记者综合报道。AI 产业当时行，回答的市值目前是已经超过3兆，赢过苹果公司排全球第2。回答的股价直直抢悬，回答的股票都袂输是新型的黄金甲石油，消费者是拢烧钱要投资。不过，即阵却传讲美国的司法部甲联邦贸易委员会有达成协议，要调查微软、OpenAI 佮有回答一寡厂商，看伊敢有高占市场、规碗芳的情形。晶片大厂辉达目前伫 AI 战场有主导地位，因为科技公司伫即届 AI 大流行，小争抢买辉达的晶片。不过，根据《纽约时报》引述知影消息的人士也讲法报道，美国司法部甲联邦贸易委员会 FTC 已经有达成协议，要对微软、OpenAI 甲辉达展开反毒检的调查。
The fact that AI demand for these services has completely gone supernova in the past several months to a year. There's just not an alternative really for NVIDIA's design chips. 司法部要调查辉达敢有违反反独占法 ，FTC 是要审查微软甲 OpenAI， 这原来是联邦监管机构对 AI 监管审查有升级的强烈迹象。其实，为今年1月开始，美国政府就已经展开行动 ，FTC 针对微软投资 OpenAI， 也有 Google 加亚马逊对 AI 新创公司的投资，这拢有展开相关的调查。 FTC 官员讲，希望会当伫1日开始就找出问题，毋是问题已经电机啊才发现，安尼就真歹纠正。目前微软、OpenAI 甲辉达对这项代志拢无回应。另外，最近辉达的股价已经起到历史的新高，有分析师是讲，这互辉达的股票煞变做新黄金甲石油，也吸引真侪消费者来投资。AI is really a fourth industrial revolution that's playing out. These chips are the new gold, the new oil in terms of what NVIDIA is producing. And it's enabling enterprises and consumers to access applications and data they've never been able to access. And that's why it's really creating what's an AI revolution across tech. 2024年到即嘛，辉达的股票大起147%，对微软、Meta 甲 Google 母公司 Alphabet 小增建立 AI 运算能力，高想要主导新技术，对辉达生产的顶级处理器的需求，敢若会增加未减少。公司新闻田伟仁编译。自在诺曼底登陆80周年纪念仪式，初六伫法国起过，前往超过25个国家出席。主办单位嘛有呈现当年登陆的场景，大概有220个老兵嘛登来到现场。罗西亚是因为陆俄战争无受到邀请，那美国总统拜登是强调讲会继续挺乌克兰。西方真侪高政要伫法国西北边诺曼底参加纪念仪式。英国威廉王子、比利时王后马蒂尔德、加拿大总理杜鲁道，拢甲二战老兵握手致意。Face au retour de la guerre sur notre continent, face à la remise en cause de tous ceux pourquoi ils se sont battus, face à ceux qui prétendent changer les frontières par la force ou réécrire l'histoire. Soyons dignes de ceux qui débarquèrent ici. Votre présence ici en ce jour, Monsieur le Président d'Ukraine, dit tout cela. 当年苏联伫民军当中有相当贡献，不过因为俄罗斯自2021年开启俄乌战争，无受邀请参加这摆活动。俄罗斯总统普廷表示无邀请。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出现伫会场，美国总统拜登参加活动，也进行国事访问，强调继续捍卫乌克兰。We cannot let that happen. To surrender to bullies, to bow down to dictators. 诺曼底登陆80年国际仪式伫奥马哈海堡举行，美军当年伫遮做强攻敌军防御工作时阵伤亡惨重，民军将近16万兵力发动人类史上上大规模的两栖登陆作战，对纳粹德国展开全面反攻是欧洲一战局势关键战役，也是西线胜利的基础。 The going down of the sun, and in the morning, we will remember them. We will remember them. 美国、英国、加拿大、比利时、挪威、波兰、卢森堡、希腊、捷克甲纽俄联合伞兵重现当年空降诺曼底田野的情形。登陆行动主要地点滨海小镇、亚伯曼许勒班，模拟长期诺曼底的情形。有关国外的二战老兵看到安尼情景，想起当年的回忆。不过，欧洲即马因为俄乌战争的冲突，这场纪念活动依然存在战争的阴影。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 来看南韩的脱北团体，初六半暝向北韩放10粒大型的气球，内底有真侪批评北韩领袖金正恩的传单，阁有一寡 USB 内底是南韩的流行音乐。南韩受这部是要来反制进前北韩的垃圾家规。南韩总统尹锡悦初六嘛有公开宣示，讲北韩的威胁，南韩政府是袂记挂挂。
南韩的脱北团体自由北韩运动联合，伫6月初6嘅透早，对掌握北韩北部嘅京畿道浦川市，向北韩释放出10粒大型嘅鸡龟仔，散布20万张批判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体制嘅传单，含内面有南韩伫2002年放送嘅经典韩剧《当归乱歌》，含少年阁有名嘅歌手林英雄嘅影片嘅 USB， 而且内面阁有2000张1美金嘅银票。北韩对5月28到6月初2嘅透早，向南韩是连续空投要1000粒，内面有装一大堆粪扫含垃圾米，总重量差不多15吨嘅鸡龟仔。另外嘛，发送电波来干扰南韩的 GPS 全球定位系统。南韩总统尹锡悦采纳伫水道汉镇内面顶盟将士的献中日纪念仪式顶悬强调讲，这对民众来的威胁，南韩政府袂点点就好过去。 거부하고 퇴행의 길을 걸으며 우리의 삶을 위협하고 있습니다. 서해상 포사격과 미사일 발사에 이어 최근에는 정상적인 나라라면 부끄러워할 수밖에 없는 비열한 방식의 도발까지 감행했습니다. 정부는 이러한 북한의 위협을 결코 좌시하지 않을 것입니다. 为了反制北韩对空中飞过来这垃圾鸡龟啊，这起无空的手段，南韩进前已经终止2018年和北韩签的919军事协议，恢复军事分界线迄边的军事训练。2月初5，美国的 B-1B 战略轰炸机是参加韩美空中联合军演，继7年了后，第一摆伫朝鲜半岛空炸射击训练场投射联合直接攻击弹药 JDAM。这摆演练的重点是美国履行对南韩提供延伸威胁的协防承诺，提升两军互通性和联防的态势。韩联社分析指出讲，美军投射 JDAM 精确导引炸弹的目的，就是要展现因应对北韩一直空投垃圾米鸡龟仔，这小连续起无抗行为的能力。公司新闻新乐部编译。镜头转来到国内，代替今年挂牌改制公司化，第一季的收入是比去年加8.46%。不过，受到0403大地震影响，有几内路段是放慢火车的速度，地需代替有慢分的情形，就要等到7月路线恢复，才会恢复正常。另外，今年代替是多元经营，要推出更较侪商品，代替企业工会嘛提醒代替，员工的工作变多啊，人力就要赶紧保护到。以代替新型观光列车做设计概念，飞海的外鸭仔会当搁利用，代替公司化了后要拼多元经营。今年便当节，53个餐点单位，日本出名的铁道公司嘛远路来参加，去因铁道迷透早就来排队。是去年的7月9号正式首航的 Special X 的便当，而且是在日本已经上市出来了。我为小孩子来排的。 对，小朋友是铁道迷。我们估计今年我们便当的销量也是会破1000万个哈。那但是在便当的品质以及便当的种类，我们还会再做精进。代替正式进入第137年，元旦挂牌改做代替公司了后，第一季营收78.42亿，平均每工旅运人次是66.27万人，拢比去年成长。若是提升准点率，是因为花莲4月初3强烈地震的影响，目前真侪路段也需要慢慢啊开。代替是讲目前以安全为主，准点率会伫7月路段有修理好了后，就会提升。 代替企业工会讲，公司化了后业务多元，旅运人次一直增加，新车原来持续到位，人力也是一个问题。人力要负责这些的时间带的一个维护的情况下，几乎啦，真的都超时在工作。毕竟来讲的话，我们去年总共退休了1000多人，以现在目前禁用人员当然是严重不足。 对这代志，代替公司是讲，下半年会进行专业技术人员甲司机员的增补。若是各界所关心29年无调整的票价，也伫下半年进行研究，提出方案送入董事会来讨论。目前也无时间表。记者综合报道。 高中教育会考的成绩今仔日出来，5科拢 A， 而且写作6级分的有712个人。若中华宝岛家商的考场有考生申诉，讲英语听力设备歹去，临时换机器放题目，这题目还未放煞咧，真声就咧等啊，影响到上尾3题。不过全国试务会说过，这个申诉无成立。 会考的最后一科是考英文听力，不过报送机刷故障，监视人员改用备用的机器报送。剩最后3题时，刷过雄雄共争，
30多位伫北岛家乡考试的学生，认为这已经严重影响到因做题目提出申诉。因为钟声、还有广播、还有外面其他学校的学生的欢呼声，所以对我们造成影响，没有听清楚。考生和家长申诉，最后转送到全国市部会讨论。主委陈碧希表示，英文听力本来就是设计听一届，因为是考试才会补上2届，只要其中1届清楚就符合规定。今次人员的应变嘛无疏失，所以为着公平，这届申诉无成立。整个流程我们都去观察了考区的。就是考场的记录以及所有的这些监视的流程，那发现它其实并没有违反我们所有的流程的疏失。台师大审测中心统计，今年有约19万名的考生，其中有712人摕到上高分的5A 写作6级分，占全部考生的0.38%。若5C 写作3级分以下的考生，有10496人，占5.55%。分析会考14-11年来的变化，国考正式的增加比例是提升，大加强的幅度是下降的。我们从过去11年来，数学跟社会科它下降的幅度是比较大的，分别下降了6.7跟7.7。那国文、英语跟自然科的话也是下降。成绩单初7会寄出去，审测中心嘛公布全国的统计数据。予考生会当了解家己的成绩是落伫咧什么程度，搁再参考招生区提供的积分甲落点，会当愈清楚要填什么志愿。记者综合报道。高雄 Costco 的卖场按算要刷起阿湾80期定位区，不过因为附近有加油站，恐惊会造成交通塞车，所以是引起地方的反弹。业者前一阵已经有补送资料予交通局，不过第2届的交通评估款式无过。议员是呼吁市府要量早做好交通配套。高雄地边卖场好事多被刷来阿湾80期中卫区案件，附近两天园区抗议反对步调也搁有，唔但地方反弹，烦恼交通的问题。好事多将交通评估的案件送予市府，予要求补件。交通局伫初5开第2届交评大会，案件犹原是无过关。加油站的面积占以整体商场的面积大概差不多5%尔。这个好事多本来就人客，生意做好的。若佫有加油站的时阵，伊人佫会较济，车辆是为早起到暗时吼，基本上是袂晓无法度减少的啦。根据交通局的评估，好事多新设的加油站虽然占卖场面积的5%，不过车流量恐惊会占整体交通量的52%。议员表示讲，因为卖场的加油站1公升会当俗3块，到时会造成交通塞车。虽然业者有提出会限制加油的时间，不过恐惊也无法度解决塞车的问题。为了买新迄一日大概3块到4块的价销啊。大家都是去啊买物件了啊去加油，包括台中伊安尼影响过2个路口啦，就塞车塞到2个路口。汤英如议员也表示，未来直播3个厂商就要进驻，业者敢若规划8公尺的道路，即马两天园区逐天已经有4-5千人出入，未来这人口会愈来愈多，建议市府爱规划相关的交通设施。记者钟义辉、邱兆勇高雄报道。针对防原起诉这款吸毒的人，咱政府是予因接受解毒的治疗，透过医师、社工、心理师、个管师等等的资源，帮助因重新回归社会。若自2011年开始，各卫院嘛执行计划，要培训这款做解毒治疗的人才。食毒、卖毒是犯罪，不过长期食毒、禁毒品已经被证实是一种脑部功能失调的疾病。因此，于2016年开始调整毒品使用者的处理方式，加入个管师、心理师这款减害治疗的方式，帮助因解毒，尾仔会当回归社会。为了培训这款专方位了解治疗系统的医师。国卫院2021年执行计划，结合医学专科、研究单位等等资源，培训戒烟人才。这个其实自己作为一个临床医师来讲，大部分接触到就是不只使用治疗那个比较后端的个案，这在其他部分是不是能够让成瘾的这个防治，能够在更全面、在更上游的这些的可能的一个还没进入到临床个案，可以有更多的其他的一个服务跟提升的。
深入社区，知影第一线照护状况是安怎做，也参与政策讨论的会议，专方为了解改建各方面的需求。根据精神专科的联合病院双地院区统计，来改建的病人大约有4成是验毒、验药啊，2成5验酒、2成5验跋筊。国家卫生研究院表示，亲像验毒的患者接受减害计划治疗了后，无绑毒品的效果，比单纯在家更较好。全世界的文献终究指出，真正有效是减害计划，不是司法矫正的这一种关在固定机构的这个方法，要有充沛的人力。因为减害计划很大的精神是说，它有很多的专业人要一起组成一个所谓的整合性的照护。郭伟仪表示，这几年吸毒的人接受专项为验药治疗的比例有咧逐年增加，品质有增加，甲因甲社会的关系切断，验药治疗的解毒效果更较好。未来会建议政府投入更加侪资源来推行。记者林玉凯台北报道。既然五角乡农会为着要提升有机化工米的品质，去年开始和清华大学合作，研发 AI 设备监测水产的湿度、温度甲土壤 pH 值，要来解决农村欠卡手的问题，嘛要提升化工米的品牌价值。伫产链按自动摄影机，甲监测的设备插落土壤内底，这时甲监测到的数据甲产链的画面，传去农民的电脑甲手机啊，随时掌控水产的情形。五角乡公所为着提升有机化工米的品质，这几年甲清华大学合作，研发 AI 的设备，监测差不多2公顷的水产。它就是我们会在后台在云端里面设定好它的巡航的角度，然后并且就是它会定时每个小时的时间，还会去巡田。随着时代进步因为一些老人家已经都过往了，都换年轻一辈来经营农业，势必以后这个农业一定要走上这一块啦，因为人手不足啦。这几年农村的人力老化，农民嘛真欢喜看到运用 AI 设备，希望以上少的人力有上大的农业价值。AI 设备会当透过监测水产的湿度、温度、甲土壤 pH 值等数据，通知农民当时爱种植、野肥甲收成。清华大学研究团队讲，水产的管理愈精准，化工米就愈好食。那产量我们没有办法跟西部的稻田比，可是我们希望质量可以拼这样子可以领先这样。所以，这整个用 AI 智慧稻田的目的都是说，可以做比较详细的分析。宜兰的米一年干那一期，产量比西部少。透过提升米的品质，加上牌子的行销，农民唔但有更较好的收入，卖当协助因应对气候的变迁。研究团队讲，除了半导体，农业更较需要 AI 科技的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农村的人口老化，而且囝生少，这农业劳动力欠缺，恐惊嘛会造成国家粮食安全的问题。立委今仔日办记者会，就呼吁政府要重视农业欠工的问题，要成立下部会专案小组，调配移工的配额。农村欠工问题已经真侪年啊，因为人口高龄化、少子化影响问题更加严重，农地无人种植，形成国家粮食安全问题。立委初次举行记者会，呼吁政府要重视这个问题，正确配合劳动力，也甲农业生产的强势调配移工配额。农业部跟劳动部一定要密切合作，就是1个月之内可以把这个合配的比率能够提出一个检讨报告，然后2个部会成立一个专案小组来进行跨部会的合作。用目前政策10个人以下的小型农民，也是农民团体评估移工的协配比率是本劳比外劳是1:1，事业单位也甲大型农户协配比是35%。不过，请无本国劳工的情况下，佫形成另外一个压力。立委因为安尼要求农业部甲劳动部提出改进报告，会持续来跟这个农业部这边去研讨，就是如何去运用两边的一个公立就业服务机构来一起共同为这件事情一起来做一些努力。跨县市的一些在农忙期需要大量的人力的话，那可以灵活运用这样的人力。有医院的一些合作社或者农渔会，他做这个外展工作的时候，那我们有一些计划能够协助他去做一些外籍移工的管理。农业部甲劳动部表示，会赶紧伫1个月内提出改进报告。农业部佫讲，目前当伫试办农业移工外展的零外运用，因为农务有缺用的时阵，外展工作若说有农协会愿意予移工调配需
用，依照无共季节，支援各种的农作，充分利用人力，解决伫农业无用的时阵人力不足的问题。农业部会提供大数顶方面的补助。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食菜食素食的人愈来愈侪啊，都有学生仔利用咖白笋做出素食的叉鱼，这无论口感和气味拢含混的，要讲啊要讲。即阵伊嘛当咧和咖白笋产量上大的玻璃农会季节，希望甲即款素的叉鱼会当甲正做商品上市来卖。学生甲一片一片调味过咖白笋摆好好，烘过了后的咖白笋气味甲口感食起来甲叉鱼真相像。中华报道家乡的学生观察到台湾食素的人口侪，但是市面上真罕咧看到素的叉鱼片，决心要来研究素叉鱼片。第一研究的时阵，发现咖白笋切片的时阵，就先迄素的叉鱼片，市面卖叉鱼香味拢足重的，阮就用锅先混了后，你去用水安尼落去煮，搁煮烤白笋安尼味就会足够的，就是素食的人拢会使食。指导老师郭顺庆表示，研发素叉鱼片上困难的，就是叉鱼混过了后特殊的香味。经过年外试验，也向素食协会请教，最后加入零用管的籽落去调味，成功做出素的叉鱼片。龙眼干有足重的这种烟熏味，伊是用这龙眼木去做烟熏，咱就这龙眼木的这种味咧来甲融入入去咱的咖白笋内底，经过烹煮了后，佮经过烤箱的烘烤了后，就变成咱的素食的柴鱼片啊。除了用咖白笋的肉做素叉鱼片，学生也利用要单调的咖白笋外壳做芳素粉，用叶仔做环保的包装材料，希望减少农业废弃物。学校表示，未来会继续把这个产品推广出去。目前也正咧和全台湾咖白笋产量上大的玻璃农会接洽，希望有机会把研究成果商品化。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屏东嘉东乡的海边啊，昨出现一只客死的海洋仔囝。经过海保署等等的单位到现场救援比对，发现伊是5月底伫大平湾找无到的海洋仔囝。因为这只海洋仔囝的状况无好，今仔日透早已经不幸过身啊。接落来会甲解剖厘清死因。海洋囝伫海岸附近靠搭，尾流一直咧海。屏东嘉东乡运丰海岸初6透早出现一只长大约3公尺的海洋囝，海保署等单位接到通报，赶紧救援，甲海洋囝搬就花了后，发现是5月底伫大平湾找无到的迄只。大平湾那一个案件产生以后，大家其实都有持续在现场去做一些观测。有浮出水面的那个照片，大概从他体态的照片做了研判，有几个特征的地方去对比判断，就是同一只。只讲用囡仔甲海水甲倒位一失淡，海洋拢是集体行动的。因为靠搭的海洋囝较瘦，救援过程嘛感觉伊无啥力，推论是因为伊身体受虚，才会对袂着当盘蛇安尼找无路。经过兽医抽血检验了后，嘛发现这只海洋囝发炎指数介悬，初7透早已经不幸死亡。那个抽血报告就是它的紧迫指数非常高，紧迫指数高有时候会让它整个免疫系统下降，甚至就是紧迫太高会瞬间死亡。血液检查看出来它呈现脱水的状态，发炎指数非常高，还没有办法理清说是因为感染还是本身身体不好而产生一些发炎的状态。研究中心推论，海洋囝伫大平湾找无路的时，拄好撞到拜6礼拜，当地游客较侪，若调查囝就可能互死肉的海洋囝愈紧张，嘛提醒民众若发现找无路或者是靠搭的海洋海底，就赶紧通报海巡，莫换过去甲吵或者是枯死啊，较免甲野生动物惊到，嘛会耽误救援。记者综合报道。汤圆大欖森林公园的生态真丰富，嘛是汤圆黄莺数量上侪、上稳定的所在，是二级保育鸟类。野鸟协会是建议政府爱修剪树仔的时，爱留一寡树花，互黄莺会当做收。另外，市府嘛伫公园的水池起一寡人工的报花，会当协助钓鱼翁来做收。一对钓鱼翁伫水池仔边的人工报花乌坑，准备迎接新生命。两只鸟啊轮流乌，公的乌10外秒，母的煞来乌2-3秒，持续10外分才休困。这两公啊已经乌10公分的坑，野鸟协会研判，这已经是一对钓鱼翁今年伫北地大欖森林公园所乌的第2个收。做了这个人工土地，还有成功
现在目前就是一对翠鸟的2只夫妻都共同在筑巢挖洞。16.6公顷的大南森林公园生态丰富，也是桃园黄莺数量上济、上稳定的所在。捌有一届出现7只记录。今年5月初，有一对黄莺伫公园内八地厝民俗艺术村尤加利树尾做收生卵，毋过无偌久前煞去互碰刺，甲这个鸟仔卵食去。毋管这个禽鸟安怎甲赶，拢无法度阻挡。在都会区的公园，常有民众会喂食，然后也会造成松鼠的繁殖，大量繁殖。那松鼠当然就是黄鹂最大的一个克星的天敌，所以松鼠会吃黄鹂的蛋。从30只到100多只，数量就有明显的提升。好，但是它的繁殖成功率还是很低。好，像我们今年追踪了快40多个巢位，哈，成功的大概不到1/4。规身躯金黄色的黄莺真显目，全台湾敢剩500只左右，列入珍贵稀有日级保育鸟仔，是都会区的鸟仔种，该伫较大的树围顶做收。毋过最近因为极端气候、落大雨不利黄莺的生态以外，天敌、生态地破坏，这拢是黄莺生态的困境。鸟会建议政府伫安全的考虑下修剪树围，尽量会当保留分围，互黄莺会当做收。记者综合报道。台湾工艺中心以工艺大师颜水龙的生日，甲6月初5定做台湾工艺节，安排规礼拜活动，要鼓励民众行入去地方去看、去体验台湾的传统工艺。工艺旅行首发团20个团员摕着行李欢喜，准备要出发。工艺中心为着互民众更加深入了解台湾工艺，设计出100条工艺旅行路线，邀请20个网庆作家做工艺旅行团，身体民众来开路。经过20外国家的旅行作家快乐分享，台湾部分工艺工作室无对外开放，即卖因为结合工艺旅行，才开放互民众会当去参观，看工艺品制作的过程，感觉是真难得。很多老师的工作室，它可能是一个私房的工作室，它并没有开。那我现在觉得蛮好的是说，现在台湾可以把这样的一个工艺品变成是一个知识化的一个小旅行。工艺中心讲，6月初5是工艺大师颜水龙的生日，所以甲这天定做台湾工艺节，有办规礼拜的活动。其中工艺旅行路线的设计是想讲，台湾的传统工艺分布伫咧各地，民众较少接触，嘛可能唔知影要去倒位看，所以帮忙安排好行程，鼓励民众透过旅行了解台湾工艺。一般的民众较唔知影工艺伫对，这个概念就是咱用工艺来做旅行，因为我讲工艺人拢是在地嘛吼，咱换山山不来，我们就向山走去。台湾工艺节6月初5起告到6月初10结束，伫咧全台各地有展览、工艺办桌、市集等等活动。主办单位邀请大家刷来3天的连续假期，会当去参加。也若工艺旅行首发团体验刷，台湾的100条工艺旅行路线嘛陆续公布，提供民众休假休落的时阵会当去佚佗，体验台湾工艺的水。记者柯山、柯明哲台北报道。新团歌戏剧团伫2024年台湾戏曲艺术节推出新的歌戏《良性回夹》，以传统的歌戏结合德国的经典悲剧改编出来剧本，要互观众有新的体验。我老先离开就是，你莫过来，你千万唔通伤害你自己。女主角选牛甲男主角亲王悲惨的爱情故事，这是2024台湾戏剧艺术节的红底戏《良性花夹》。这出戏结合1772年德国的出名悲剧《伊米利亚·加洛蒂》的元素改编，和歌戏有全新的模样。市场东方甲西方戏出情绪表达方法无同，演员就感觉真有挑战。譬如我当下介演的迄段，其实我是介意青龙的哦，但是我因为我从小就是已经爸爸妈妈已经搞我定亲啊。所以我已经是别人的某啊！突然进去那个情绪的时候，我就发现说不行。啊，那是一般的传统戏就较袂安尼啦，就是讲喜欢就就是要嫁给，对我就是要嫁给我应该要嫁给的人，他就不会有这么多情绪。咱传统的是较忠孝节义，嘿，那比较不会说为着百姓还是发声还是啥，啊，不过这就是讲，就是由百姓由遐平民去写这出戏，变做新生较活。除了演员爱挑战新的演法，舞台设计也创新，用绣花做视觉主题。舞台顶陪伴的影像拢有绣花的模样，剧本甲视觉设计也互相配合。看女主角手头摕的这支金绣针就知影。针线来以针来说，可以用衣绣就好啊。可是因为我变成讲，它是一个很大的
我们的传导的就是媒介，所以变成讲真需要。歌仔戏行到现代，侪剧团拢结合新的元素，互传统戏剧有新的模样。亲像新团歌仔戏团结合西方的艺术，推出全新概念的歌仔戏，就是望吸引民众继续来看戏，互歌仔戏通永续传承。记者郭文林、凯台北报道。1984年的电影《杀夫》咧讲女性遭受暴力、性侵等等的议题。不过，迄当阵因为社会阁真保守，真侪画面是拢互政府加掉。2021年，经过国家影视厅中心的修复，即马要甲完整版公开，要互观众看。你敢跟我来这一套？这出《杀夫》是1984年的电影，改编台湾作家林光的革命小说。内容是讲一个女性因为长期受家暴性侵，最后甲翁婿刣死的故事。电影内底有真侪前卫的镜头，不过40年前台湾抑阁真保守，播出进前有几难所在互政府加调。2022年经过国家电影甲视听文化中心的修复，也要甲完整版献给观众。作家李讲希望这出电影会当继续带动女性自主权的觉醒。去互人在迄个身体方面的种的甲咱压迫、甲咱侵略、甲咱伤害，这部分老实讲一直在发生啊。你对不起我所以你应该受到法律的制裁。这是即马大家拢有的观念。这就比我迄个杀夫内面迄个女主角加进步足多。我希望咱查某人继续拢有这种款的安怎讲觉醒。台湾新电影运动自1980年代开始，这个时期嘛是台湾社会本土意识、女性主义等等思想觉醒的年代。国家影视厅中心即届以杀夫来做伊的新电影的开幕片。中心指出，英国在讨论新电影的历史，拢真罕得关注女性创作者、工作者。因希望透过影片，让大家了解在新电影运动当中女性的角色和贡献。女性创作者他们的作品是拍实验作品或是纪录片，那这些作品通常也都不在一般传统新电影的历史的论述会被去谈论的。那可是当我们再重新回看这些作品的时候，你会发现到他们是相当的多样，然后具备创意还有前卫性。那所以我们会觉得这相当值得在这一次的机会重新介绍给当代的观众。这个影展以1980至90年代国内外电影为主，当中有要30出电影参展，包括台湾导演吴秀晶拍的《我的历史》，永汉家主演的《家己的天》等等。国家影视厅中心希望会当互大家看到女性的观点，进一步来思考未来。记者卢尚如、郑俊由新北报道。关心下半部的天气。北部地区25度到29度，中部地区26度到30度，南部地区28度到34度，东部地区26度到30度。外岛地区23度到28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下晡新闻，我是陈怡真，后礼拜一下晡3点，咱再会。